咱们中午到当地吃一个藏餐。对，哎，咱们今天晚上住哪？定了吗？帐篷。帐篷。哦，对对对对对，失忆了。与其星空影里，好期待我的那个流星雨。咱们后边完全没车，咱们就不管他们了，就不管了吧？真的假的？啊？也没人叫停我们。那个，你们领路车呢？你们领路车呢？你要没有领路车，我们就直接走了。不管他们了，咱们走吧。你们稍微慢一点点，我们这边没有太跟上。好。十六，一二一三四一四二三三一三，亮晶晶。向左后方转弯，一三，向左后方转弯，亮晶晶，哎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是甘孜年路啊？应该是。你看最美，怎么样？外边的甘孜之路不错吧？不错，非常好。我好想住在这儿啊。生活在这里，啊，好舒服啊！这里，啊，我已经开始准备睡了。真假的？那也不要浪费前座，好吧？前座睡着才舒服。花海，接车的歌最适合开听，开车开听，开车听了，因为开车的人总会跟着一块唱，就会特别精神。精神的。所有的花开，遥远了，清晰了，爱，紫色的时间燃烧空白，是你流的泪更改，不要你离开，距离改不开，思念变。可以，真声，不是他就是这么唱的。情歌被打败，爱不存在。飘雪了啊，真下雪了啊，好爽！哎，这边蔬菜上面都是雪，对，好漂亮啊。在这儿起码还有菜，再往藏那边就只有土豆、洋葱、胡萝卜。马卡，巴卡，马卡，马卡，巴卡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哇，这车，真是雪。